前都是圣谢阿姨玩坏辉宝，今天辉宝反让圣谢阿姨出尽洋相。圣谢阿姨这时收拾完竹子，正要回办公室，辉宝看准时机，直冲上去，让圣谢阿姨都来不及将竹子带回房间，就给门关上了，给圣谢阿姨吓了一跳。而诡计得逞的辉宝掉头就跑。此时辉宝迈着自己的土豆腿奔跑的样子，略带一丝嚣张。圣谢阿姨放下竹子后，再次回到园区，收拾自己掉落的竹子。而辉宝这里想爬到树上，辉宝在树上兔子蹦了半天都没有上去，辉宝些许有些尴尬。这时瑞宝走了过来，辉宝有了台阶，把责任都怪在了瑞宝身上。辉宝讲是因为瑞宝的呼吸声太大，自己才没上去。辉宝疯疯癫癫的在小亭子上跑来跑去，看起来很忙。圣谢阿姨这时拿出了胡萝卜，辉宝明明看到了，但还要假装矜持。而等瑞宝过来了，辉宝又吃醋的跑上前和姐姐抢。姐妹俩吃上胡萝卜后也老实了。圣谢阿姨这里可以放心的收拾园区了。圣谢阿姨返回房间，给姐妹俩抱来了一些新竹子。圣谢阿姨让姐妹俩乖乖坐好慢慢吃。之后圣谢阿姨继续收拾竹子，地上的竹子都掉落在了爱宝的青团上。不知道这些竹子的经历，要是让隔壁大象知道了，会不会嫌弃？将这些全部收拾好，圣谢阿姨再次返回房间。最后圣谢阿姨收拾完竹子，准备让爱宝进来了。圣谢阿姨先给瑞宝、辉宝引到小亭子上，然后又给姐妹俩一人喂了一块小零食。这样圣谢阿姨给爱宝在小亭子上放置小零食，姐妹俩就不会过来抢了。还是年轻人的脑子好使，让宋3岁想破脑袋都想不到这个方法。今天的爱宝比瑞宝和辉宝还要可爱，爱宝这可爱又漂亮的模样，如果爱宝想要做 C 位，姐妹俩将会连画面都没有。不过爱宝将这最好的条件都给了姐妹，自己无心出道，自己只想摆烂躺平，没事的时候跟爷爷撒娇，这就是爱宝最舒服的生活状态。但是爱宝的这种舒适的生活状态总被瑞宝、辉宝所打断，那就是在姐妹俩饿了时，姐妹俩现在都很有自己的想法，饿了就去找妈妈，根本不会饿着自己。眼看妈妈不想喂自己，辉宝就开始耍无赖，黏着妈妈，妈妈去哪里自己就跟去哪里。无奈爱宝只能坐下来给辉宝喂2口，爱宝一个大大的哈欠打出，然后又躺下了。爱宝没睡够，辉宝吃起来没完了。爱宝想要远离辉宝，但辉宝紧紧跟在爱宝身后，爱宝根本甩不开。一会儿瑞宝也饿了，这给刚要走去小亭子上的爱宝难住了。姐妹俩这是给爱宝围堵了，而辉宝就在妈妈站着思考的这个空隙里，还要趁机来上2口。最后爱宝妥协了，既然逃不了了，爱宝找了个凉快一点的地方，爱宝来到了小滑梯上，姐妹俩埋头干饭。爱宝观赏着窗外的姨姨们，看看窗外有没有什么有趣的事情发生，好用来打发时间。爱宝一会儿坐累了躺了下来，这个姿势又给爱宝的可爱上升了一个层次。姐妹俩的可爱一定是来源于爱宝，毕竟乐宝这里只会宠爱宝。喂完奶后，将爷爷让爱宝回了家，让爱宝回去休息休息。姐妹俩这里吃饱了，但因为体力没地方消耗，又打了起来。辉宝给瑞宝的头都要变形了。辉宝正在用自己的小屁股和姨姨们打招呼，辉宝翘着小尾巴，不断的在独木桥上蹭来蹭去。这时江爷爷走了进来，江爷爷是来接替爱宝营业的。江爷爷拿着一根竹子充当扫把，为爱宝清理着小木床上的青团碎屑。而瑞宝此时正在小滑梯上睡觉，辉宝则迷迷糊糊的盯着爷爷。瑞宝一下被爷爷的声响吵醒了，江爷爷看到后上前安抚瑞宝，辉宝这时也凑了上来。辉宝一看到爷爷和姐姐玩就吃醋，辉宝表示要玩只能和自己玩。辉宝将瑞宝压在身上，想将瑞宝藏起来，而瑞宝此时困意正浓，根本不想搭理辉宝。趁姐妹俩在相互玩耍时，江爷爷来到南天宝前，对南天宝进行修复。辉宝看着爷爷对南天宝所做的一切，不知道辉宝会不会吃南天宝的醋，如果这样的话，南天宝可要遭老罪了。而与此同时的爱宝正在室外园区吃竹子，爱宝在室外园区待得越来越舒适了，不过没有乐宝吃竹子看起来自然。乐宝在自己这几百平的客厅里吃着竹子，财阀气质油然而生。一会儿将爷爷回房间取相机，之后又来到了园区，记录着辉宝玩耍的样子。辉宝反应过来后立马跑向爷爷，辉宝看着爷爷手里的相机，自己也想要玩。辉宝迈着大长腿想要爬到独木桥上抓爷爷，辉宝一下没有上去，但辉宝没有立马放弃，而是让自己休息了一下。辉宝蹬着独木桥的样子像是在展示自己的大长腿。辉宝休息完卖力一蹬，成功爬了上去。爬上去后辉宝表示这一下可给自己累坏了，他在独木桥上休息了起来。而这时爱宝也从室外玩完走了回来，
江爷爷喊爱宝来小亭子上吃东西。小亭子上早已为爱宝放置了可口的胡萝卜，而江爷爷则默默地站在一旁，记录着爱宝和姐妹俩的日常。每天记录一下宝家的成长过程，已经成为了江爷爷的习惯。爱宝和福宝宁静的一天，从母女俩抢地盘开始。爱宝来到小树上，福宝则已经被妈妈挤到狭小的树缝里了。是爱宝低估了自己的体格。江爷爷表示，在这个时间段里，爱宝开始嫌弃福宝。爱宝觉得福宝占用了自己的空间，因为在福宝出生前，这些地方都只属于爱宝自己的。不过爱宝也有在退让，比如自己用了5年的小木床，已经让给了福宝。而爱宝之所以和福宝挤在一棵树上，是因为爱宝想让福宝去找到一棵属于自己的树。爷爷讲解道，这是爱宝在教育福宝，因为在野外，大熊猫到别熊的地盘休息是会被打的，而找到属于自己的栖息地对大熊猫来说是很重要的。而爱宝的这个表现其实是在训练福宝。回想起福宝出生前，这棵树便是爱宝最喜欢的地方，爱宝每天都会在这里睡觉。而自从福宝来到室外园区活动后，爱宝便有意地将小树让出去，自己选择在小亭子上睡觉。但在小亭子上睡觉，爱宝并不习惯，经常从睡梦中醒来。爷爷发现这一现象后，并没有无动于衷，而是开始为福宝收拾福宝自己专属的小树，甚至还给福宝示范从哪里上树更方便。虽然不知道福宝听不听得懂爷爷的话，但是爷爷都有在为福宝耐心讲解。而福宝则出乎了爷爷的意料，很快便掌握了爬树上的方法。爷爷给福宝奖励了一根竹笋，顺便为福宝补充体力。福宝在爷爷的鼓励下，甚至敢爬到更高的地方了。福宝爬到最顶上时，爷爷比福宝自己都要高兴。就这样，福宝有了自己的小树，不用再和妈妈抢树了。这下母女俩都能够好好休息了。早上，爱宝正在园区吃早饭，瑞宝、辉宝正在园区各自玩耍着。爱宝吃饱后去到饮水盆前喝水，辉宝则又爬上了福宝姐姐上树用的独木桥。爱宝早饭过后回家休息。江爷爷这时来到园区替爱宝带娃。江爷爷站在滑梯上逗瑞宝玩滑梯，江爷爷率先滑了下去，让瑞宝跟上自己。瑞宝连跑带滑的溜了下来。接着江爷爷2个小碎步又跑了上去。瑞宝现在腿稍微有点短，半天跟不上爷爷的步伐，但瑞宝想和爷爷一样反向爬滑梯。瑞宝想直接从滑梯的中间爬上去，瑞宝一顿折腾，还真的成功了。聪明的瑞宝小手一边抓着滑梯，一旁小腿努力的往上攀登。就在瑞宝马上成功登顶时，江爷爷伸出了罪恶的小手，给瑞宝又推了下去。江爷爷什么时候跟宋3岁一样了？指定是宋3岁带的。滑下去的瑞宝不再从小滑梯上往上爬，而是改道爬到了小木床上。等瑞宝来到小木床上后，江爷爷又下去了。瑞宝被爷爷逗得气喘吁吁的，走路都不稳了。一会儿，瑞宝和辉宝开始一起在江爷爷身边环绕。辉宝给爷爷撵到了独木桥上，瑞宝看到后立马从滑梯上滑了下来，也过来和爷爷玩。辉宝看到姐姐跟爷爷玩后，高冷的去到了一旁的小亭子上。而江爷爷看到辉宝跑走后，开始在独木桥上呼喊着挥挥挥，再次给辉宝吸引了回来。辉宝通过独木桥走向爷爷。虽然辉宝现在走独木桥还不是很稳，但安全意识很足，每次要摔倒时就立马趴下抱住独木桥。不过也有来不及的时候。而瑞宝自从体验过滑梯的正确打开方式后，似乎喜欢上了玩滑梯的感觉。姐妹俩玩转着园区的各个角落。而此时的爱宝则正在爷爷的通道门口趴着，辉宝在小亭子上面，瑞宝则在小亭子的爬梯上给自己摔来摔去。瑞宝从爬梯上摔下去后，小表情依旧不失可爱。姐妹俩相互陪伴，互相玩耍着，尽显岁月静好。